送我出去。平时没这种要求。你这个男朋友挑的不错啊？你努把力，我和何结婚。你真的一定要结婚。哥，好了，你今天回来的比上周早啊？想早点见你。借我看看呗。能抱吗？不能。不能还往我身上靠。堵门口了，这太窄了，这。